这是种植了10几年的沉香树，全部都成这个样子了。这片沉香林彻底被摧毁了，都断了，还剩的有几棵。剩的有几棵，大部分都倒了，都断了。看到这种情况，乡友们应该明白了，沉香到底是怎么来的。它是经受自然灾害和病痛的折磨，凝结成香。这些树虽然倒了，但是呢，它不一定会死。它还会孕育出来冠绝天下、甲于天下的海南沉香。